孙太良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。我也流开了之后，你你妈怎么掉了的？哎，这车怎么弯了个？玻璃的。哎呦我的妈！这轮胎怎么掉掉了个？这轮胎呢？轮胎弄哪去了？我刚刚看见是好的呀，轮胎怎么没有了？怎么弄啊？这怎么搞？都给我打电话。这轮胎，啊，你快来！轮胎掉上了，这车坏了。我搁这水汽的路子上来，你快一点，快一点。你终于来了。你怎么搞的？我开的时候好的，你怎么着掉掉了？这轮胎呢？这胎呢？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。轮胎呢？我不故意的，我开的时候好的，你咋怎么掉掉的？你真有胎，轮胎都能开掉，从哪掉的？不知道。你给我找去，给我找去。轮胎，你闲着没事？你干什么？你闲着没事？你开车都往哪里走？上街了。上街干什么？白露也来，一天到晚买东西，一天到晚买东西，你给我找回来，来，你给我找回来去，我找回来去。往哪走？你看那地下磨的印子，你仔细看那地下磨的印子，车都开快完了，一天到晚干啥走？干啥走？快点，走不了你也等着。哎，搁这了，搁这了，搁这了，轮胎搁这了。你也心不凉吗？你也怎么弄？我扛上来，我捞不动，捞不动，你干啥心？你看明天他妈能干什么？我扛上来，扛上来，走，干啥啥东西，吃啥啥东西。轮胎掉了都不知道，还往前开，你看那车磨的咋弄？干啥啥不行，吃啥啥不剩，要你干什么？这胎找回来也没有用。螺丝找着吗？螺丝啊，找着了，就找着两个，五个螺丝就找着两个，什么胎？不知道，你把那前面那轱辘那螺丝卸掉，先用一下。你真是，你真有才，真有才。我现在不能看你，我现在一点都不能看你，拿过来。要你这样的败家老娘！哎呀，我又不是故意的，你是狗什么家伙的？你有本事给他开掉，你给他装上呀！你让我来干什么？那我不会换吗？我跟你讲，以后这个车你别碰，听到没有？破车我才不稀罕嘞！拿钱，拿钱，拿钱干嘛？你那磨成那个样子，不来去修啊？要多少钱？先拿2000，不够我再找你要。有这么多吗？你给不给啊？我准备抽你，我跟你讲。所以转给你。快点的，磨磨唧唧，磨磨唧，骑电动车回家。转给你了，你修好就回来。赶紧给我回家，赶紧给我回家。那么多话。哟，到站了。喂，阿表。走走走，请你洗脚啊！好嘞，我去接你啊！